家里头吃不完的食物放到冰箱来保存，就真的没事了吗？来看根据知名网站一份食物保存迷思的调查发现，国人普遍对食物保存的观念是错误的。营养师也提醒了，错误的食物保存会造成的是食物浪费，还会让食物的营养流失，甚至还可能因此食物中毒。打开家里的冰箱，食物总是塞得满满满。但你真的认为只要把食物放进冰箱就没事了吗？根据知名网站云本月的食物保存迷思调查发现，国人普遍对于食物保存观念错误，80%民众认为冰箱内的分层只是为了放进不同体积的食材，更有70%国人习惯将熟食在室温中放凉后再放入冰箱。营养师就提醒，错误的保存方式会造成食物色香味尽失、变质、营养流失，甚至产生毒素等4大伤害。那一般来讲，就是当我们把这个食物煮完以后，让它慢慢的就是退温哦，这件事情呢，其实往往我们会经过生长细菌最大的一个温度层。那当我们有些人的抵抗力比较弱的时候，相对它就会比较容易就是反映出一些拉肚子的一些现象哈，或者说真的就是食物中毒。针对居家食物保存方法，营养师李婉萍提出领先2原则：抗氧、控温，帮助国人锁住食物中的营养与风味，并建议大家使用微波炉解冻，会比其他解冻方式更能均匀解冻食材，保留食材口感。我们把一些蔬菜水果放进去的时候，先不要喷水，因为反而太多的水分反而会容易造成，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更容易会产生一些细菌的状况。在家想吃的营养、安心又美味，营养师李婉萍表示，只有正确的食物保存，才是将美味和营养都锁在食物中的最大关键。人间卫视方俊怀台北采访报道。